已经9点半了，等下10点钟收拾出发吧。打开看一下吧。昨天晚上我这个外帐一直没有关上的，就是为了防止有那个冷凝水啊，就是一直开着的。外面已经阳光普照大地了，大年初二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了10点半了。那么今天的行程是20公里啊，往丽江的方向。往前面再走一会儿，很快就要到达山脚下了。那么我此时的海拔高度是在1900多，今天海拔高度最高点的位置应该是在2600多。那么再往后呢，会慢慢达到3000，这会一次一次的比我之前的海拔高度会更高了。那么我昨天晚上在这附近露营，也是为了应对今天这个海拔提升啊。大年初二，登高望远，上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前方要绕山，然后再过去。又是一片开阔了。过来看一眼啊，这边一片视野开阔啊。哎呀，哇，这个风吹过来，这个逆光啊，哦，我在看车，哎，继续了，继续了。哎呀，出一身汗，真过瘾啊！哎呀，呼呼，呼呼，海拔持续提升中啊！今天这个坡的长度大约是在8公里啊 ，Go Go Go！刚好这里可以坐一下，哎，这个木桩。呜呼，哎，真凉快呀！今天这一带的高山海拔，植被就少了很多，会看到很多不同颜色的土，还有这些岩石啊。往前方，然后绕上去上山，很多植被的草都已经枯了，所以看起来没有什么植被啊，但是树木的确是少得可怜啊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了12点10分了，此时的海拔高度应该是来到了2300了。这越往上爬，这山上的风吹着还是挺冷的。哎呀，安静倒是很安静啊，时不时有个车过去。应该翻过眼前这一带山，然后就开始下坡了。那么它不是直接从这过去，它是会这样绕，然后贴着那个半山腰，从这个方向过去，然后再往下走。然后在其中一个最高点的位置，应该就是2600多的海拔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了12点半。根据我出发的时间到现在已经2个小时了，那么我平均每小时是5公里，也就是说到达目的地应该还有10公里左右。真是安静啊，这个风呼呼的吹，现在的高度应该已经过了2400了，前面长长的路啊，再上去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应该是来到了一个叫梅子涧的这么一个地方，前方很快就要往前面再走几公里就要开始下坡了。马上来到2500了，从前方右拐，过那个山口。哎呀，这稍微吹一会儿就有点冷。
哎呀，这个山口的风是真大，是顺风，哎，推了我一把，太好了。这一带就有一种荒凉、荒芜的感觉，冷清、无人的感觉。其实并不是，前方很快就有村子了，也有吃饭的地方了。这一段终于上来了，前面有一段缓冲，然后接着向2600多挺进啊，石头镇呢、啊。这大风呼呼的，呼呼呼，刮吧刮吧。这个废弃房，好多人在这里面露过营啊，而且这里露营的确是比较合适。但它那个顶啊，很多都已经就是不挡雨的，有点危房的感觉啊。上面那个顶上面，的确很多人在这露营过啊，很多露营的痕迹啊，还有什么各种留言的。现在的时间马上来到下午2点了，我后方就是我前进的地方啊，已经开始下坡了。那么我在测量的时候应该是点错位置了，今天实际最高点的位置是在2500多吧，是50多还是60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么往前面下坡呢，很快就到达一个叫礁石村的这么一个地方，在那里会充电、休息、吃饭。随后就还是一样，往外面去找露营地吧。这一块露营都不错的，免费旅游公厕。风也大，前面不远处我都能看到村子了。就这一带露营的话，到晚上的话，那得安静到什么程度啊？上次是在高黎贡山那一回露营也是，晚上是真的一丁点声音都没有，只能听到自己的呼吸声，连车都没有。这晚上要这哪里露营的？这哪里有声音啊？根本没有声音，只有大自然的声音了，就在眼前了。这些村都在山腰上的，有一些是在下面的。哎呀，别样的风景啊！进村喽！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2点半了，本来想在这吃的，但是没有人，关门了。大年初2应该出去拜年了，或者是哪里活动去了吧？前面应该还有一家，前面再去看一下吧。有可能今天还真不好弄吃的。到现在啊，只早上吃了一点点那个什么蛋糕啊，别的都没有吃。喝了点水，大概问了一下，初2他们这边不开张啊，就是炒菜那些就没有了，只能弄一点别的吃吧。反正这有商店的。哎呀，就在这儿弄点泡面吃吧，正好补电呢。哎呀，再烧开水的了。就吃一个番茄味的吧。我刚刚听到外面的风在咆哮啊，然后这个商店老板说晚上这边搭帐篷的风很大，晚一点再说吧。
今天就这么将就的吃一下吧，明天到镇上再吃吧。然后晚上稍微多备一点吃的吧，就是蛋糕也好，面包也好，对吧？多备一点就行了。时间已经来到4点半了，继续出发了，往前面去找露营地了。老板跟我讲的是，前方不远呢是有一个空房子的，那里可以露营的。我现在所走的这条路线呢叫大荔线，然后这边的居民说，以前这条路是很热闹的，很多旅客的，因为旁边修了那个什么高速之后，人就相对于少了很多嘛。因为以前这条路是丽江到大理，大理到丽江的一个唯一的一条线路吧。当然，在另外一方面呢，在另外一个很远的地方也有一个方向，也可以进到丽江的啊。这一块的风的确是大，往前面不远处呢会有一个北营村，过了北营村之后，应该就是老板说的那个什么空房子露营的地方了。哎呀，还挺高的，再往前面看更高了，风真大。我现在的位置呢就是在北营村。我看到前面应该是有一个山口是出去的，应该就在前方不远了。哎呀，这就有点登高望远的感觉了，就像天路一样啊。这要不是风大的话，这种地方搭帐篷不过瘾啊，视野又好。前面好像就是那个老板说的废弃房啊，但是我怎么看着好像有人住啊？这里停了一个车啊，这个人在这晒皮毛的，看着像有人住的呀，就是有人住的。看一下，这些都是羊毛啊，等一下这里就会收掉，晚上应该就在这里搭帐篷了。这就是羊毛做出来的衣服。OK 了，全搞定了。这上面风大，还是拉一下风绳吧，在这旁边绑上就可以了。太阳已经从这边下去了，山挡住了，但是这边还能看得到阳光的。这边，哎呀，这上来这个视角是真好啊，真漂亮啊。然后这里是住了一个老人家，他家就住在前面那个北营村啊。他现在在收这个羊毛啊，羊毛皮啊，然后收回去，然后等一下回去吃饭，然后晚上他还来到这边住啊。这景色简直是绝了！哎呀，今天内容到这里其实也就差不多了。帐篷反正已经搭好了，等一下稍微晚一点我就直接进到帐篷里面了，因为晚上这里面还是稍微有点冷的。那么明天呢，还是一样会正常出发。明天的行程大约是在30公里过一点点吧，31、32这样子吧，反正是在30公里。然后后天我应该就能进到那个大理最后一个线吧，就是我走的这个路线的最后一个线叫鹤庆线，随后就直接前往丽江了。那行了，
今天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明天见，拜拜。